1691集，真和睦啊。皇宫御书房，王贞文身穿绯色官服，头戴官帽，脸上凝重地登上台阶，走向御书房。他身侧是一身藏青色华美长袍的魏渊，鬓角双白，容貌清俊。昨日散会后，王贞文只在家中小憩了一个时辰，便投入了繁重的公务之中。但王贞文的精神依旧抖擞，到了他这个品级，家里储备着不少司天监的灵丹妙药，只要不是大限将至的那种病，基本不用担心身体状况。王贞文已经挺过一次生死关，司天监的术士说，大难不死，他至少10年内不必担心身体。深夜传召，必定又发生大事了。王贞文表情凝重，只求事情不算太糟糕。他看了眼身边的魏渊，发现对方的神色同样凝重。多事之秋，任何风吹草动都会让他们心神绷紧。迈过御书房的门槛，王贞文目光一扫，看赵守已经在椅子上端坐。来得还挺早。也是，对于儒家来说，收到传召只要念一声，吾在御书房中就能立刻抵达。王贞文和魏渊走到御座之下，朝烛光中的女帝作揖。陛下。当今朝堂中，最受女帝信任和依仗的三位权臣正是魏渊、赵守和王贞文。朝中流传，赵守为代表的白鹿书院一派是女帝特意扶持起来制衡王党和魏党的，因此每逢大事，这三人必定齐聚。两位爱卿请坐。怀庆点了点头，吩咐宦官赐座。王贞文入座后扫了一眼赵守，见他神色沉稳，眉头舒展，心里也松了口气。倒不是说这老狐狸心思浅，容易被人看穿内心，而是在遇到麻烦且不涉及党争的情况下，赵守不会刻意藏着心事。就像佛陀进攻雷州，情况紧急，三人眉头皱了一整晚。这时他看见怀庆露出一抹微笑，说道：许英罗今夜去了一趟净山城清算。王贞文恍然，抚须笑道：是该清算了。吾神教屡屡算计朝廷，算计许银罗，如今许银罗修为大成，正是让他们付出代价的时候。萨伦阿古那老家伙恐怕是有罪受了。陛下是打算派兵攻打吾神教？如果是这样的话，其实逼迫巫神教议和更加稳妥，不费一兵一卒夺来地盘、人口和物资。巫神教若是不愿意再行兵戈。怀庆摇了摇头：朕不是要攻打巫神教，今夜召集三位爱卿，是想与尔等商议接管延康晋三国之事。接管？王贞文豁然抬头，略有血丝的双眼死死地盯着怀庆。大劫来临之前，九州再无巫师，东北再无巫神教。怀庆语气平淡地说出让人瞠目结舌的消息：九州再无巫师，九州再无巫师。王贞文喃喃自语，这位宦海沉浮数十年的老人露出了不符合他经历和地位的表情变化。自大奉建立以来，妖蛮和巫神教就仿佛中原的眼中钉、肉中刺，隔个三五年就要来边关烧杀劫掠生灵徒弟。一代又一代的读书人眼里，凭妖蛮伐巫神是千秋万代的伟业，而这样的千秋伟业在他这一代成了。王贞文突然想起什么，猛地侧头砍向魏渊。魏渊没什么表情地坐着，缓缓扭头望向了东北方向，很长时间没有动弹。40年前，巫神教大军攻陷东北三州，屠戮数百里，人烟绝迹，豫州知府全家满门死于铁骑之下，只留一位躲在腐烂枯井中数日的孩童，那就是魏渊。数十年来，他极少提及家恨，
因为知道要灭巫神教千难万难，几乎是不可能的事儿。当年儒圣都没做到的事儿，谁又能做到呢？但现在巫神教不复存在了，严康靖三国也将灰飞烟灭，许七安做到了这件事儿，而他是魏渊一手栽培的，因果循环。深吸一口气，魏渊收敛情绪笑道：陛下寻我三人来此，是为商讨如何接管三国。怀庆颔首：三国疆土广袤，可耕种，可狩猎，物产丰富。接管三国后，大奉将彻底解决钱粮问题，大乘佛教徒的安排也可提上日程。此事非一朝一夕能办成，但我们还有三个月的时间。不过诸多事宜可以推后，但收服三国之事正要即刻昭告天下，以此凝聚气运，增强大奉国力。王振文当即说道：此事不必劳烦许银罗了，派几名超凡率三州边军过去处理便可。如今大奉的超凡强者数量众多，老王这句话说起来底气十足。怀庆点头：细节还需商议。许强把东方晚清丢到圣子的宅院里，给莺莺燕燕们留下一句话：受李灵素之托，帮他寻回心爱之人，往后你们与他便是姐妹，要和睦相处，莫要让我的兄弟李灵素为难。许云罗的话，莺莺燕燕们岂敢反驳，都非常友善，还笑容满面地问他李灵素何在，迫不及待想要和李郎分享此时的喜悦之情。真和睦啊，哼。许谦见状就很欣慰，心说：圣子啊圣子，本阴罗就只能帮你到这儿了。回了徐府，见林安操劳过度，沉沉入睡，便没打扰他，坐在书桌边思忖起这三个月该干什么。这三个月的时间非常重要。古人云：有备无患，凡事预则立，不预则废。首先是西域，有我和神书在，大劫之前佛陀应该不会吞噬雷州了，他来了也不怕。两名半步武神足以把超频挡回去，不出所料，他会等待巫神和古神挣脱封印，到时候多名超品吞噬中原，必然会联手干掉我和神书，而他会等待吞噬中原后与其他超品争一争天道。巫神教这边大部分巫师已经融入巫神体内，等于把地盘拱手相让，希望怀庆能尽早收编三国，增添气运，气运越强好处越大。遗憾的是，我并不知道如何使用气运，见证这个不靠谱的，也不知道能不能联系上。南疆的古族该迁到中原来了，等古神出世，他们通通都会化骨，这些首领一旦化骨，那就是现成的超凡古兽。黄河古神是一样的，不能给他发展势力的机会，希望九尾狐能早点把神魔后裔的问题处理掉，消除隐患。各方面都安排好后，许谦回归了最核心的问题：晋升武神。关于这一点，他的办法有两个：一，翻阅司天监典籍，看监正有没有留下什么线索；二，召集所有超凡强者集思广益，商讨如何晋升武神。没必要什么事儿都自己扛，要懂得合理利用人才。不管是大奉超凡还是古族超凡，都是聪慧过人之辈。丽娜的父亲龙图不算。想通之后，他捏了捏眉心，没有上床，而是消失在书桌边。下一刻，他出现在木南枝的闺房里。第1692集，木姨，晚辈侍寝来了。房间里有一股沁人的幽香，乍闻似花香，仔细品味，又觉得比花香更高级。闻久了，人会进入一个非常舒适的状态，恨不得美美的睡上一觉，把一身疲惫清除。这是木南枝独有的体香，其中蕴含着轻微的不死树灵韵，能让生活在他身边的生灵清除疲惫和伤痛，延年益寿。
许清安扫了一眼侧卧在床榻的女人，没有急着上床，绕到屏风后看了一眼，浴桶里盛满了水，水面漂浮白色菊花、红色玫瑰花瓣，显然是木兰芝睡前沐浴时用过的洗澡水，通常是第二天才会倒掉。他当即脱掉袍子靴子跨进浴桶中，桶里的水早就凉透，冰凉沁人反而更舒服。许清安往桶壁上一靠，仰望屋顶，放空脑袋，什么都不去想。小半个时辰后，屏风外锦榻上传来木兰芝恼怒的声音：你洗完没有？许清安目光依旧盯着梁木，哼哼道：好啊，你既然早就醒了，怎么还不来伺候夫君沐浴？眼里还有没有家法？夫君？木兰芝冷笑了一声：哼，你八抬大轿娶回来的女人在隔壁院子里睡得好好的，与我有什么关系？在我这里，你只是个大逆不道的晚辈。许清安立刻变了脸，跃出浴桶，贱兮兮地窜上床：木姨，晚辈侍寝来了。滚！小跑过程中，水渍自动蒸干。木兰芝拿他这副贱样没办法，毯子一卷，把自己卷成肌肉卷，后脑勺对着他，又闹脾气。许谦看一眼薄薄的被子，威胁道：信不信我拿牙签戳你？木兰芝不理会他，许谦就强行挤了进去，额顷被窝里传来挣扎反抗的动静，接着丝绸睡裤睡衣丢了出来，然后是水嫩褐色的肚兜。伴随着木兰芝的闷哼声，一切动静停止。又过了几秒，雕花大床开始发出咯吱咯吱声，床幔轻轻摇晃，薄被起起伏伏。不知不觉一个时辰过去了，屋内的动静消失，重归平静。木兰芝趴在枕头上，双臂枕着下巴，眯着媚眼，脸蛋酡红如醉。许谦趴在他背上，亲吻着脖梗相间以及细腻如绸缎的玉背。木姨的身子真让人欲罢不能。许谦调侃，木兰芝懒得理会他，享受着狂风暴雨后的安宁。等大劫结束，我们继续游历九州吧，去西域或者东北。许谦低声说道。木兰芝睁开眼，张了张嘴，似乎想说什么，最后只是轻轻地嗯了一声。隔了一会儿，他说道：他指的是那个小院子。曾经他有过一段普通富人的日子，每天都要为了烧饭做菜洗衣裳发愁，闲下来了就会想某个臭男人今天怎么还不来。如果他错过时间，就在心里暗暗发誓，再不来就买砒霜倒进菜汤里喂给他吃。等以后吧。许谦嗅着他发丝间的清香。但你得继续洗衣裳做饭养鸡种花。木兰芝忙说：那要配两个丫鬟。好。许谦点头，他想了想补充：要丑的。好。木兰芝这才心安，哼哼唧唧的：我总不能一直带着手串过日子嘛，可我要是摘了手串，你的婶婶呀、妹妹呀、小相好们呀，会自惭形秽的。这话要是换成别的女子说，许谦会啐她一脸，但谁让她是花神呢？许谦从她背上翻下来，在被窝里摸索了片刻，看了看软枕，无奈地丢开：咱们睡一个枕头。他把木兰芝搂在怀里，一具细腻温软的娇躯不着片缕地与她紧贴。时间静静流逝，东边渐露余白。许谦轻轻掰开木兰芝搂在自己脖子上的藕臂，后者睫毛颤了颤，苏醒过来：我还有要紧的事儿，要立刻出去一趟。花神知道近来是多事之秋，没有多问，没有挽留，缩回了手。许谦穿上衣物，抬了抬手，让手腕上的大眼珠子亮起，他消失在木兰芝的闺房。下一刻他来到了野鸡的闺房。卯时未到，天色暗沉，东方已露余白，午门外百官齐聚。
内阁昨日下了令书，命雷楚两州布政使司把边境24个郡县的百姓往东迁移，这是何故啊？可是西域诸国要与我大放开战了。还尚未得到任何消息，今日朝会想来就是为此事吧。怎的又要开战了？朝廷好不容易平定云州之乱，这次不到一年，哪儿经得起这般折腾吗？若是陛下要妄动刀戈，我等一定要死谏劝阻啊。大臣们三三两两聚在一起低声议论，不远处的监察纪律的宦官只当是没听见。等待朝会时，百官是不允许交谈的，连咳嗽和吐痰都会被记录下来。只不过这项制度慢慢的就成了摆设，只要不是大声喧哗，不当众打架，宦官统一不记录。昨日内阁下了一道大部分京官都看不懂的政令，雷楚两州边境24郡县百姓东迁，简直就是胡闹。虽然雷楚两州地广人稀，因为贫瘠的关系几乎没有大县以及繁华的郡城，但是24郡县加起来人口依旧超过百万。且不说这些人如何安置，但是迁徙就是一项浩大工程，劳民伤财。朝廷好不容易回了一口气，各行百废待兴，哪经得起这般折腾造作。最让一些官员痛心疾首的是，内阁居然同意了。可笑那魏渊无谋，赵守昏聩，王真文失位素餐。到底懂不懂治理天下，懂不懂处理政务啊？杨大人说的对，我等必要死谏。岂可如此胡闹，死谏！大臣们说的掷地有声，王党魏党的成员也看不懂两位头的操作，摇头叹息。第1693集，许银罗的功劳。钟鼓声里，卯时到，百官从午门的两个侧门进入，过了金水桥和广场，诸公进入金銮殿，其余臣子则分列单壁两侧或广场上。又过了几分钟，一身龙袍、妆容精致的女帝负手而来，登上御座，高坐龙椅。陛下，奏对开始后，户部给事中充当开团手，出列作揖。雷楚两州24郡县人口繁多，东迁之事劳民伤财，不可为，请陛下收回成命。紧接着各部都给事中纷纷开口劝谏，要求怀庆收回成命。给事中存在的意义就是为了劝阻皇帝的不当行为。在给事中们看来，眼下女帝做了一件天大的错事儿，想名垂青史或扬名立万，此时便是最好的机会。见状，魏渊骨干刘宏看了一眼前方巍然不动的大青衣，犹豫了一下出列。陛下，几位大人言之有理，大乘佛教徒不日便要抵达朝廷划给他们的聚居点，20万余人，人吃马嚼，吃的都是朝廷的钱粮，况且秋收在即，怎可在这个关键时刻把那24郡县百姓东迁？怀庆静静听完，温和道：前日佛陀亲临雷州，欲吞并大奉。简单的一句话，就如惊雷炸在殿内诸公耳中，惊得他们豁然抬头，难以置信地看着御座之上的女帝。佛陀亲临雷州，欲吞并大奉。殿内诸公都是读书人，勋贵的修为也不算太强，但身居高位的他们非常明白超品代表着什么，代表着无敌。因此听到佛陀欲吞并大奉，群臣心里陡然一惊，涌起窒息般的恐惧。但是旋即感觉不对，如果佛陀要针对大奉，女帝还能这般稳坐龙椅不慌不忙？内阁会什么都不做，不调兵遣将，只是东迁边境百姓？没等诸公困惑太久，怀庆告诉了他们答案。许银罗已晋升半步武神，前夜与佛陀战于雷州，将其击退，
不过佛陀虽退，但随时卷土重来，超频与半步武神之战，动辄毁天灭地，故正要东迁24郡县的百姓。又是一道惊雷，主公怔怔地望着怀庆，好半天有人悄悄地掏了掏耳朵。那位率先站出来劝谏怀庆的户部给事中困惑说道：陛下，臣不明白什么是半步武神。武神这两个字听起来就觉得陌生，主公费了好大劲儿才记起，武夫体系的巅峰叫武神，儒圣钦定的名称，只不过儒圣故去1200多年，世间从未出现过武神。魏渊转过身，环顾诸公，语气温和有力：尔等只需知晓，半步武神能与超品争锋，能轻松斩杀一品武夫。许银罗已经强大到此等地步了，没记错的话，国师不落到首都劫时与许银罗双双晋升一品，这才过去多久，他竟然已经成长为可以和超品争锋的人物。主公震惊之余，心里莫名地安稳了许多，方才怀庆一番话带来的恐惧和惊慌消散不少，至少面对超品，大凤不是毫无还手之力。刘洪沉声说道：佛陀为何对朝廷出手？主公纷纷皱眉，这也是他们所不解之事。自古以来，自儒圣之后1200多年，不管大凤和巫神教怎么打，巫神始终不闻不问，佛陀亦然，怎么会无缘无故出手吞并中原呢？对此怀庆早有说辞，声音清亮：刘爱卿以为佛门为何突然与中原决裂，扶持云州叛军，吞并中原是佛陀的意思，早在云州之乱中就已露端倪。云州兵败，许银罗和国师晋升一品，佛陀自然要亲自出手。主公点了点头，没有再问。两国交战，吞并就是亘古不变的真理。刘洪刚才的提问只是奇怪，向来避世不出的佛陀为何突然亲自下场。怀庆目光扫过殿内问道：可还有人存疑？各部都几时中沉默了，其余官员更没有反驳的理由。怀庆微微颔首，接着说起第二件事儿。昨夜许银罗亲自去了一趟庆山城，逼迫巫神将三国所有巫师收入体内庇护，从此九州再无巫师，严靖康三国将由我大凤接管。第三道惊雷来了，如果佛陀的亲自下场让诸公心头沉甸甸的，那么此时听见巫神教覆灭，三国版图尽归大凤，诸公的表情是狂喜和错愕的。天降的大幸事几乎把这群读书人砸得晕厥过去。陛下当真？开口的不是文官，而是誉王。这位鬓角微霜的亲王脸上涌起异样的潮红，嘴唇不受控制的微微颤抖，双眼发直的盯着怀庆。最激动的当属皇室宗亲。怀庆颔首：金銮殿上朕岂有戏言？开疆拓土。誉王脑子里只剩这四个字了。陛下，做了列祖列宗都没做到的事，功在千秋啊。一位亲王喜极而泣：这也是许银罗之功。边上的一位郡王连忙纠正：金銮殿骚动起来，主公交头接耳，满脸兴奋。掌印太监握了握手里的鞭子，这一次没有鸣鞭呵斥。望着情绪高涨激动难耐的群臣，怀庆嘴角噙笑：主公觉得该如何接管三国？第1694集，时间管理大师。文武百官情绪激荡，朝会陷入一片前所未有的火热之际，许清安开始了他时间管理的第三步。闺房里，
床上的叶姬立刻惊醒，睁开美眸，看清不速之客是许清安后，他不见意外，媚笑起来。雪狼。许清安扫了一眼挂在屏风上的肚兜亵裤，你倒是会替我省事。帷幔摇晃，休养生息了数月的锦榻又开始发出痛苦的呻吟。雨收云散后，叶姬汗津津地躺在许清安怀里，头枕他的胸膛，笑吟吟的。雪狼觉得娘娘如何？许清安反问，你指的哪方面？叶姬眨巴美眸，九尾天狐一族喜欢强者，尤其女子，对强大的男人没有抵抗力。雪狼也是半步武神，想来娘娘对你早已垂涎已久。雪狼没有想过要把娘娘娶过门吗？而且叶姬的七位妹妹也会陪嫁过来的。娶回家干嘛呀？闹得家宅不宁嘛。许强心里吐槽，虽然那狐狸精腰细腿长屁股翘，脸蛋如花似玉，气质颠倒众生，是罕见的尤物，但狐狸精的性格实在让人头疼。他要是进了鱼塘，那木南枝和骆玉恒都得联手，怀庆和林安都得尽释前嫌啊，李妙珍负责打野，一起对抗狐狸精以及狐狸精麾下的八个狐狸精，哦不，七个狐狸精。香消玉隐了一位，至于白姬，他还是个孩子。许清安义正言辞，我与国主只是普通道友关系，有你就够了。叶姬一脸遗憾，可惜了呀，要不许郎你再考虑考虑。叶姬知道那么多姐妹如果陪嫁过来，会让外人知会许郎风流好色，对你名声不好。但是叶姬不会在意的。许郎摇头，不必再说。叶姬乖巧地应了一声，低头瞬间露出满意的笑容。屋子里的茶香都赶得上凌月房间了。许清安吐槽了他一句，见天色已亮，沉声说道，我要出去办事儿，你好生歇息。徐府内厅，许灵月穿着粉色衣裙，带着身边的大丫鬟，踩着细碎的帘布进了厅，左顾右盼一阵，看见母亲正在摆弄高脚架上的盆栽，母亲的结义姐姐木仪也在旁边嘀嘀咕咕地说着什么，妹妹许灵音盯着门边用来观赏的红菊发呆，寄宿者丽娜蹲在另一株红菊边发呆，嫂子林安穿着高领窄袖衫，正与过来喝茶的伯母姬白晴说着话。许灵月细声细气，娘，大哥呢？见一屋子女眷看过来啊，除了许灵音，许灵月连忙解释，大哥让我帮忙做袍子，我新创了一种云纹，想问问他喜不喜欢，可一早起来去屋里找他，他却不在。他出去办事了。林安和木南之异口同声，内厅静了一下，姬白晴忙笑道，你大哥忙得很，许是天没亮就走了吧。林安殿下，我说的可对？嗯。林安没什么表情地嗯了一声，其他女眷神色如常，不知是接受了姬白晴的解释，还是假装接受。这时大哥的妾室叶姬领着一个丫鬟扭着腰肢进了内厅，许灵月扫他一眼，没什么表情地挪开，突然茶艺大师皱了皱眉，觉得哪里不对劲儿。他重新抬起头审视一遍叶姬，然后不动声色地扫一眼嫂子林安和木仪，终于明白哪里不对劲儿了，他们都穿着高领衫，这种偏保守的衣服通常是外出时才穿，而且虽说秋季来临，但余热还在，没到穿这种高领衫的时节呀。穿得这么严实，绝非为了御寒，反倒是要遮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
许凌月多聪明的人呢，思绪一转，当即眸光一沉，这时婶婶叹口气，是不是又要打仗了？不然你大哥不会这么忙碌。灵宝观，忙碌的大哥双手按在雪白香肩，轻轻揉捏。国师，卑职出海数月，无时无刻不在思念着你，想来你也同样思念我的。骆玉恒眯着眼享受着按摩，淡淡说道，不想。他衣衫不整，雨衣松垮地裹在身上，脸蛋红晕未退，显然他的身子没有他的嘴那么硬气，许清安把他拿捏得死死的。骆玉恒有女王情节，许清安就哄着他，喊他国师，自称卑职，他就盖他到爽点了。之后的甜言蜜语就能收获奇效，如果许清安喊他闺名，今儿碰都不会给他碰。想好如何晋升武神了吗？骆玉恒问道。许清安叹息，唉，谈何容易。大劫来临时，你若不能晋升武神，我也不陪你殉国，天大地大，何处都可去。骆玉恒清清冷冷的，他这话听起来就像过去重复无数次的我不喜欢双休。您自便，国师的想法下官岂能左右。许清安从善如流。骆玉恒满意的嗯了一声，想了想，语气平静地说道，三个月内我要晋升一品中期。他脸蛋素白清冷，眉心一点红艳艳的朱砂，发髻微松，穿着雨衣道袍，这副模样似仙子似艳女，勾人得很。许清安领会到他的暗示，沉声说道，下官一定竭尽全力助国师突破。圣子啊，我明白你的苦衷了，时间再怎么管理也是不够用的。许清安把他打横抱起，走向大床，他终于理解了圣子的难处。雷州盘山县，经过漫长的跋涉，历经风霜，第一批大乘佛教徒终于抵达了目的地。竹赖就在第一批抵达的大乘佛教队伍中，领队的是年轻的净思和尚。中原朝廷会给我们安排什么样的地方呢？这是一路来每一位大乘佛教徒心里最担忧的问题。第1695集，大奉朝廷的安排。虽然西域和佛门在过去的500年里都是守望互助的盟友，但是彼此之间并不缺乏明争暗斗。尤其在对待儒家读书人的事情上，佛门积极宣传，做到了仇恨普及。但凡是佛门信徒，有一个算一个，基本都仇视中原的读书人。这个梁子是当年白鹿书院推行灭佛结下的。众所周知，中原朝廷是读书人的天下，满朝诸子贵，尽是读书人，因此大乘佛教徒们心里难免忐忑。话说回来，中原的气候确实不一样，空气更加潮湿，呼吸间仿佛都带着香甜的气味，阳光灿烂，但是并不毒辣。这群西域来的信徒们已经在途中陆陆续续地摘掉了防暑防晒的包头帽和袍子。另外沿途所见青山绿水，路边的野草绿意喜人，路边的野花散发芬芳。这不是说西域就没有花田青山，而是中原大地给这群西域人一种难言的温柔和细腻。西域风景更多的是一种粗犷和广袤。竹赖哥，咱们以前要是生活在中原，也不用乞讨嘛，山上到处都是可以采摘的果子。一位年轻人指着不远处沉甸甸的挂在树梢的野果说道。竹赖双手合十，阿弥陀佛，此间处处都是生机。顿了顿，他环顾周遭，对身边的大乘佛教信徒说道，许银罗在中原一言九鼎，而他
是三千世界至高佛，是大乘佛法的开创者，必然不会亏待我等。诸位同门，放心便是。经过数月的佛法洗礼，他已经褪去市井乞丐的油滑和鬼祟，诚心皈依大乘佛教。正好此时前方官道马蹄嘚嘚，尘埃扬起，一队穿着轻甲的骑兵疾驰而来。大乘佛教徒本能地警惕起来，神色紧张。静思压了压手，简单安抚了信徒后主动迎上去。骑兵在他们面前勒马急停，为首的军官沉声说道：大师可是静思？静思颔首，双手合十：正是贫僧，此处可是盘山县？为首军官笑道：奉雷州布政使司之令，特来迎接静思大师以及众大乘佛教徒。说着他在马背上伸长脖子做远眺姿态，密密麻麻的人流沿着官道一直到视线尽头。年轻的军官心里当即有了判断，这支大乘佛教徒队伍人数超过两万，听说是来迎接自己的，静思身后的大乘佛教徒们心里稍定。静思和尚说道：劳烦官爷带路。年轻军官点了点头，调转马头，缓步走在队伍前头，负责带路。沿着官道继续往前，途中在官道两侧是一块块划分有序的田地，金色的麦浪起起伏伏，农户手里镰刀收割庄稼，他们在阳光下劳作，大汗淋漓，但蓬勃的生机和丰收的喜悦让沿途的大乘佛教徒为之向往。都说中原土地富饶肥沃，果然不假，他们对自己的未来，对大乘佛教的未来有了点信心。毕竟背井离乡，远离生养自己的故土，来到一个陌生的环境，面对未知的前途，忐忑和不安才是常态。半个时辰后，一座略显破旧的城墙出现在视野中，静思问道：此处便是盘山县，我们的寺庙就在城中。年轻军官摇摇头：你们还没有寺庙，也不是住在城中。雷州布政使司从未想过要让西域人和中原人混居在一起，这必然会带来频繁的冲突，制造麻烦。静思皱了皱眉：大乘佛教徒千里迢迢来到中原，风餐露宿，现在最需要的是休息和食物，可这位军官似乎根本没打算让我们进城，那带来的这些信徒住在何处啊？怀着对杜厄师叔的信任，对许银罗的信任，他没有抗议，在军官的带领下绕过县城继续前进。小半个时辰后，一片秀丽的山脉出现在前方，这片山脉地势不高，但是异常秀丽，充斥着勃勃生机，山脚下是连绵的田地以及一条蜿蜒的大河，河边搭起了连绵的帐篷。通往山脚的大道上，无数民夫推着平板车，运输着砖块木材往山上行去。静思的目光顺着劳作的民夫往上，看见山林掩映间一座庞大的寺庙已初具规模，大乘佛教徒们显然也看到了，他们脸上用西域语言嘀嘀咕咕，一副强压着喜悦和期待的模样。静思望向那名军官：此地便是。年轻军官颔首：以后这座盘山便是你们栖息之地，山脚下以及更南边的这些田地是朝廷赠予你们的，在你们彻底安定下来之前，有任何事都可以与盘山县令沟通，不过在寺庙建成之前，你们只能住在山脚的帐篷里。顿了顿，他露出笑容：盘山县人口不多，建这座寺庙耗费人力物力极大，正缺人手，静思大师，你们来的正是时候啊。接近两万的大乘佛教徒可都是免费的劳力。应该的。静思当然不会有异议，他转身面朝大乘佛教徒们，把大奉朝廷的安排以及帮忙建设寺庙的事儿告知信徒们。年轻军官坐在马背上，
虽然听不懂西域话，但是人群里爆发出的呼声让他看得出，这群西域佛教徒非常满意朝廷的安排。第1696集，超凡骨兽。朕选了雷州、楚州中部地区的六处郡县安置大乘佛教徒，为了防止与当地百姓起冲突，安置地点多是在山中建寺庙，或扩建荒村改造成寺庙。陛下，相关政令可有推行？未曾。楚兄有何高见？曾经在西域游历数年的楚元稹积极发言，可减免大乘佛教的赋税，分配田地，但杜绝信徒捐赠田地的行为，且按照人数分配的田地不能变动。大乘佛教若在中原开枝散叶，遁入空门者会与日俱增，此法短期可以，长期无效。为大乘佛教徒制造专属黄册，这样可有效杜绝野和尚以及寺庙私自收徒无序扩张的情况。这时许清安跳出来发表意见，在讨论政务时通常就一号、三号和四号逼逼个没完没了，其他成员默不作声。真正想皈依空门的人不应该被所谓的黄册束缚。恒远大师放下手里的地书碎片，心里抗议了一声，但他很理智地没有去反驳，因为一号、三号和四号都是牙尖嘴利之辈，说起来便没完没了。通常面对这种情况，恒远大师会双手合十说：“几位施主说的对。”恒远收好地书碎片，抬头看一眼白凤山中的青龙寺，默默登山。他穿过寺门，在一位小僧的带领下来到青龙寺住持盘树和尚的禅房外。恒远师兄，住持恭候多时。小僧说完低头退走。恒远站在门外略作犹豫，轻轻扣动了房门。进来吧。禅房里传来苍老的声音。恒远推开门，在吱的声响里迈入门槛，看见盘坐在蒲团上的老僧。三年未见，盘树僧人愈发苍老，脸上布满老年斑和皱纹，唯有目光依旧清澈温和地望着他。弟子恒远见过师父。恒远双手合十躬身行礼。盘树僧人缓缓说道：你可知为何寺内同门自小便排斥你？弟子愚钝。盘树住持轻声说道：人人都在妒忌，偏你要妒人，那自是排斥你的。我知你过去的苦闷以及不解，为何师兄弟不喜你？为何为师冷眼旁观？你喜欢研读佛经，参悟佛法，但为师却不许你修禅。恒远默然不语。他自幼在青龙寺长大，但与同门之间的关系并不好。等亲手带大的师弟恒悔失踪后，便对师门再无眷恋，选择离开山门，一走就是三年。这里面盘树住持的冷漠占了很大原因。盘树住持叹息道：因为我教不了你。恒远愣住了，他没想到会是这样的答案。盘树住持说：为师苦修一生，也不过渡人而已。渡人渡己都是善果。渡恶罗汉，脱离西域佛门，创大乘佛教，此乃大势所趋。青龙寺理当顺应大势，拥戴渡恶罗汉。恒远，你是天生的大乘佛教徒，又与许银罗关系莫逆，为师今日寻你回来，便是想将主持之位传于你。
恒远愣了一下，不等他回应，盘树住持双手合十，闭上眼睛，微笑。你已寻到自己的道，恭喜。恒远没有拒绝，双手合十，躬身行礼。当他再次抬起头时，盘树住持已然圆寂。恒远默默地凝视着他，宛如雕塑。司天监四楼的某个房间，房间宽敞，搭建着九座传送台，分别对应不同大洲。第九座传送台对应的是海外，持有足够数量的传送玉符，可以通过连续数次传送一直抵达鲛人岛。而鲛人岛并非终点，九尾狐带着神魔后裔走到哪儿，传送阵就会见到哪里，以确保他不会迷失在茫茫汪洋中。突然，代表着南疆的传送阵亮起，穿着黑色纱裙、打扮清亮的女子出现在台上。她有着一张秀美的鹅蛋脸，五官立体，双眼蔚蓝，耳垂挂着两条细长的小蛇。新古部首领纯烟扫视一眼，离开传送台，推开房间的门，在廊道尽头找到一位白衣术士，介绍了自己的身份后，他说道：劳烦告知许银罗，极渊古神之力喷薄，诞生出了两尊超凡境古兽。阿兰陀，蓝天如洗，白云悠悠，悠扬空旷的钟声回荡，一座座殿宇楼阁坐落在圣山之中。佛门僧人或盘坐听经，或漫步在寺庙中，祥和宁静一如往昔。只是在遥远的平原上，再也没有西域百姓眺望圣山。除了修行佛法的修士，西域真正做到了人烟绝迹。失去普通信徒的供养，原本是件极为致命的事儿，不是每一位佛门修士都能做到辟谷，吃喝拉撒就是巨大的问题。但佛陀庇佑了他们，他修改了天地规则，赋予佛门信徒旺盛的生机。只要身在西域，佛门修士便能拥有漫长的生命，餐风饮露亦可存活，不再依赖食物。等到佛陀彻底取代天道，成为九州世界的意志，获得更大的权柄，他就能赋予佛法体系的修士永恒不死的生命。主殿外的广场上，身穿红色围底、印有黄纹袈裟的少年僧人看向身侧突然出现的女子菩萨：萨伦阿古带着所有巫师躲到巫神体内了，严靖康三国很快就会被大奉接管。广贤菩萨叹道：这是必然的事，超品不出，谁能抗衡半步武神？三国的气运已经尽归巫神，没了气运，三国气数便尽了，被大奉吞并乃天数。而失去了巫神教的帮助，佛门根本无法压制大奉，两名半步武神足以牵制佛陀。他们三位菩萨虽是一品，可大奉一品高手便有两位，还有阿苏罗金莲这样的巅峰二品，以及数量繁多的三品杂鱼。这些超凡强者联合起来，是股不容忽视的力量，足以抗衡甚至杀死他们三位菩萨。为今之计，只有等巫神、古神这些超品脱困，与他们联手分食中原。第1697集。我就是啊。琉璃菩萨精致的眉头轻轻皱起。三国人口数量庞大，徒增大奉气运，实在让人担忧。广贤菩萨突然问：你可知晋升武神之法？琉璃菩萨看他一眼：即使是佛陀也不知道如何晋升武神，否则的话神书早就是武神了。广贤喃喃开口：是啊，连佛陀都不知道，那世上谁会知道？
他沉吟片刻，望向倾国倾城的女菩萨。琉璃，你去一趟南疆。司天剑，白衣术士想了想。你去火房找监正吧，我只是一个小小的风水师，这样的大事啊，与我说没用的。稍后还得替人看风水选坟头，时间宝贵得很。这话透出的意思明明是我的时间很宝贵，别妨碍我，哪里有一个小小风水师的觉悟。纯烟审视着眼前的白衣术士，怀疑他是司天剑的某位大人物，毕竟这副姿态口吻不是一位七品风水师该有的。监正不是被封印了吗？他没有浪费时间，循着白衣术士的指点快速下楼，途中又问了几名白衣术士伙房的地点。过程中他明白，最开始那位白衣术士真的只是七品风水师，因为就连一个区区九品药师对他这位超凡强者都是爱搭不理的模样。他们明明很普通，偏偏却这么自信。一路来到伙房，环首四顾，只看见一个黄裙少女大马金刀地坐在桌边，左烧鸡右猪蹄，满桌飘香四溢。方桌的两边是发丝微卷、眼眸湛蓝、皮肤白皙的丽娜，龙图的女儿，以及小脸圆滚滚、模样憨憨的力骨部宝贝许灵音。我家里的橘子就要熟了，彩薇姐姐，我请你吃橘子。许灵音说，她的语气就像是一个占了别人便宜后许口头承诺的孩子。你家的橘子好吃吗？楚彩薇很感兴趣的模样。好吃的。小豆丁用力点头，虽然他从未吃过，但除了青橘，他觉得世上的食物都是好吃的。楚彩薇就趁机谈条件。那我请你们两个吃饭，你们要一人给我一个。家里两株橘子，一株是丽娜的，一株是许灵音的，他们早早便分配好了。丽娜一听沉声说道，灵音啦，李金莲的素心还没给来，师父的橘子你负责出了啊。闻言，许灵音便皱起浅浅的眉头，陷入前所未有的焦灼。见状，丽娜把手里的猪头肉塞到许灵音碗里。我把肉给你，换你的橘子。许灵音一想，觉得自己赚了，欣然接受。哦，好的。这么骗一个孩子真的好吗？纯烟咳嗽了一声。丽娜。丽娜转过头来，脸上扬起笑容。纯烟首领，你怎么在司天剑啊？纯烟没时间解释。监正何在？楚彩薇转过头来，可爱圆润的脸蛋，又大又圆的眸子，宛如活泼可爱的林家妹子。我就是啊。林家妹子说，嗯。这纯烟张了张嘴，表情僵硬地看着她。徐府，古兽诞生了。书房里，许谦望着坐在桌对面的新古部首领，眉头紧锁。极渊广袤，地形复杂，而且古树诡异莫测，强大古兽们肯定都精通藏身之术。尽管古族首领们隔三差五深入极渊清理强大古兽，但难保有漏网之鱼存在。情况如何了？新生的两只古兽分别是天古和力古，前者表现出了超高的智慧，与我们交手负伤后便与那只力古兽躲进了极渊。纯烟简单地讲述着情况。极渊中的古神之力已经非常浓郁，即使是超凡强者待久了也会受到腐蚀，很可能导致本命古变异。而且那只天古拥有移星换斗之力，再配合力古的强大，在极渊里出手袭击的话，除了拔迹、龙图和游师，其他人都有性命之忧。古神进一步挣脱封印了。许谦心里一沉，力古兽的智慧应该不高，他会配合天古兽。没记错的话，古兽都是疯狂的，欠缺理智的。纯言无奈。许银罗应该知道，古族七个部族中，其余六部以天古部为首。而你体内的七绝骨也是以天骨为根基，可知这是为何？许其安双手十指交叉，搁在胸口，背靠大椅。
请说。他对这位新古部首领非常客气，不是因为对方美貌知性，而是当初借兵时，新古部把族内一半的飞兽军派了出来，给出了极大的诚意。许谦牢记这个情分。传言说道，如果把力骨比作古神的气血和体魄，其他古术比作法术，那么天骨则是古神的元神。听到这儿，许谦明白了，天骨天生能让其余六骨臣服。他点了点头，把话题转回正轨。极渊里的两尊古兽交给我来处理，这件事儿后，我希望古族能迁到中原来。听到这样的要求，纯烟没有丝毫犹豫，反而松了口气，心里稍安，微笑。多谢许银罗照拂。话音落下，他看见许清安扬起手腕，戴在手腕的那枚大眼珠子瞬间亮起，接着他消失在书房里。在空间传送和超越音速的飞行相互搭配下，许清安很快抵达南疆。刚临近古族聚居地，他感觉七绝骨微微一疼，传递出饥渴的念头，他要进食。第1698集，晋升之法。空气中弥漫的古神之力浓郁了很多，纪元附近不能再住人了。他身影连续闪烁了几次后，抵达纪元外的原始森林，看见了堵在纪元外的六位首领，也看见了枝桠愈发扭曲，已经完全畸形的树木。许银罗。见到他到来，龙图极为振奋，其他首领也相继靠拢过来迎接他的到来。传言已经告诉我情况了。许清安颔首招呼后，长话短说地做起安排。诸位助我封锁极渊各个方位，我去把他们揪出来。独古部首领拔戟沉声说道，天谷的移星换斗非常麻烦，想找出他们要花费极大的功夫。极渊上空笼罩着一层浓雾，七种色彩杂糅而成的浓雾代表着古神的七股力量。过于浓郁的古神之力不但会侵蚀古尸体内的本命骨，还会干扰古尸对周围环境的判断。他们不敢深入极渊，而极渊里的古兽也不敢出来，陷入僵局。这才不得不向许清安求助。在拔戟等首领看来，许清安当然不惧怕古神之力和超凡古兽，但也得花费不少精力才能揪出他们。不必那么麻烦。许清安俯瞰着偌大的极渊，半刻钟，我让他们乖乖出来，几位退后。几位首领不知道他的打算，依然退到极渊边缘。许清安握紧双拳，让周身肌肉一块块的膨胀纹起，伴随着他的蓄力，半步武神的力量疯狂奔涌，化作一股股向下的狂风，压得底下原始森林树木成片成片的倒塌，天空电闪雷鸣，乌云盖顶。一股股气机形成的狂风笼罩极渊，所过之处树木折断，骨兽殒命。从外围到大裂谷深处，骨兽成批成批地死去，或死于可怕气机，或死于半步武神散发的气息。到了半步武神这个境界，已经不需要任何法术，就能轻易释放覆盖范围极广的杀伤领域，根本不需要侵入极渊搜捕超凡古兽。晴朗的天空瞬间乌云密布，天色暗沉沉的，仿佛深夜。摧毁一切的飓风肆虐着，卷起折断的枝桠和树叶，飞沙走石，一副灾难来临的模样。龙图八戟等首领就如同灾难中的普通人，脸色苍白，不停地后退。他们不是畏惧这幅景象，天灾虽然造成极为夸张的视觉效果，但其实只是半步武神散发力量的附带产物。真正让他们恐惧的是半步武神的威压，心脏不由自主的悸动，仿佛随时都会停跳。身为超凡境古尸的他们，面对天空中那个年轻人时，弱小的就像是凡人。同时，他们明白了许清安的打算，
这位站在巅峰的武夫打算一次性灭杀极渊里全部古兽，剩下的还活着的就是超凡古兽了。超凡境以下的古兽不可能在他的威压下存活，简单又粗暴，不愧是武夫。半刻钟不到，两尊黑影冲了出来，他们体型庞大，分别是两丈高的黑毛巨猿，毛发坚硬如钢铁，肩上长着两颗脑袋，每颗脑袋都有四只赤红的闪烁凶光的眼睛，浑身爆炸般的肌肉是他最明显的特征。另一只体型偏小，也有一丈多高，外观类似飞蛾，一只色彩艳丽的飞蛾，它拥有一双充满智慧的眼睛。飞蛾扑扇着翅膀，在狂风中东摇西晃，朝许清安发出臣服的意念。凶狂的巨猿龇牙咧嘴，像是恐惧到极点的野兽，只能通过扮凶相来给自己壮胆。臣服。许清安想了想，伸出手掌对准两尊古兽，用力一握，砰砰的。两尊古兽毫无反抗之力地炸开，尸块和鲜血纷飞如雨，元神烟消云散。许千安适时收敛气息，让狂风平息。这一幕看在众首领眼里，深受震撼。两尊古兽都是超凡境，单对单的话，恐怕也不比他们差多少。可在半步武神面前，真的只是随手捏死的虫子。解决掉两只古兽后，许清安没有返回地面，而是一头扎进极渊，来到如圣的雕塑前。他瞳孔微微一拧，如圣的头碎了，身躯遍布裂纹。古神比武神更强，他甚至不用三个月就能彻底挣脱封印。许清安低头凝视着下方幽深的地缝，沉声喊了一声古神。极渊里静悄悄的，没有任何动静。过了一会儿，宏大飘渺的声音传入许清安的耳中。半步无神。许清安问道，你知道如何晋升武神吗？知道。宏大飘渺的声音响起，古神的回答出乎许清安的预料。请古神指教。许清安语气连忙好了几分。把脑袋砍下来，然后去西域献给佛陀。古神如此说道。许清安语气顿时恶劣几分。你耍我？古神平静地回答。是你先耍的我。许清安无言以对，见薅不到古神的羊毛，只好返回地面，召集首领们吩咐。诸位立刻召集族人前往中原，暂住官氏边的集镇。怀庆在边境见官氏，此时恰好有了用武之地。尤物栾玉迈着两条大长腿过来，逆声说道：许银罗，你来娶我过门了。其他首领默默看来，许清安一本正经：栾玉首领，请自重。私底下传音，小妖精晚上再处理你。龙图满脸兴奋。我们立古部今日就可以举足迁徙。还好是秋收季节，粮食充足，不然想想就心疼。看着两米高的壮汉跃跃欲试的表情，许清安嘴角抽搐。以后大丰的茶馆和酒楼要在门口贴一张告示，立古部人不得入内。等众人离开后，极渊恢复平静。又过了小半个时辰，如圣雕塑边白影一闪，青丝寸寸飞扬，国色天香的女子菩萨立于悬崖畔雕塑边，她双手合十，微微躬身，朝极渊行了一礼，嗓音空灵：见过古神，晚辈奉佛陀之谕前来请教几个问题。顿了顿，没等古神回应，她自顾自地问道：如何晋升武神？第1699集，滚！琉璃菩萨耐心等了片刻，看不见底的深渊里传来宏大而飘渺的声音：不知道。
连古神这种活了无尽岁月的存在都不知道如何晋升武神。琉璃菩萨试探，您能窥探到未来吗？古神宏大飘渺的声音回应，你们敢信吗？这琉璃菩萨一时间不知道该如何回复，只好保持沉默。古神继续说道，距离大劫已经很近，涉及到超频和半步武神，我已经无法窥探未来，只能窥探自身。窥探自身？琉璃菩萨躬声说道，可否告知？古神没有拒绝。未来的我只有两个结局，不取代天道，别生死道消。这不是必然的吗？何须秘法窥探未来？琉璃心想，而后他便听古神解释。上一次大劫，我遇见自己会长眠南疆，因此中途退出天道争夺战，来到南疆沉眠，故而躲过一劫。难怪古神能活下来，果然是天古秘术发挥了至关重要的作用。琉璃没什么情绪起伏地想到，但很快他冷若冰霜的脸庞露出惊容，因为他突然意识到古神透露的信息看似平平无奇，实则蕴含着一个至关重要的提示。这次大劫会有超品成功取代天道。远古神魔大劫那次并没有神魔取代天道成为九州意志，所以古神在南疆沉睡至今，而这一次古神没有退路了。也有可能是无神诞生，超频陨落。古神似乎看穿了琉璃的内心，缓缓地补充了一句。琉璃菩萨先是颔首，继而蹙眉，可连您与佛陀都不知道如何晋升武神，何况是许七安，武神真的能诞生吗？我需要回探一次未来。古神回应。琉璃菩萨双手合十，躬身行礼。他站在崖边默默等待，虽然不知道许清安有没有离开，也不知道古族的首领是否会返回查看情况，但琉璃菩萨半点都不慌。掌控着行者法相的他有充足的底气。出了极渊之后，一行人往古族聚居地掠去，途中许清安说道，还请诸位先随我去一趟京城，有事相商。众人看向天谷婆婆，拄着乌木拐棍的婆婆缓缓说道，你们先回部族，通知族人即刻收拾行李准备北上，一刻钟后在力谷部地盘会合。众首领纷纷散去，许清安随着龙图返回力谷部。两米高的龙图说道，许银罗稍等，我先召集族人下达命令。许清安点点头，然后他看见龙图沉腰下胯，胸腔起伏，深吸一口气后猛地爆发，震耳欲聋的咆哮声回荡在平原上空，一直传到天边。霎时间，田里耕种的力谷部族人，河里打鱼的力谷部族人，山上打猎的力谷部族人纷纷放下手头的工作，朝着住宅区狂奔而来。我操，这通信全靠吼啊。许清安惊呆了，十分钟不到，千余名力谷部族人便聚集在族人的大宅外，男女老少皆有。龙图锐利的目光扫过族人们，极渊里的古兽已经被许阴罗解决了。力谷部族人欢呼起来，但是没用，古神就要从极渊里爬出来了。力谷部族人笑容消失，但是没关系，我们马上就要北上去大凤了。力谷部族人欢呼起来，但是我们马上就要放弃这片富饶的土地了。力谷部族人笑容消失，
但是没事，我们可以去吃大凤的。力古部族人欢呼起来。其实古族变成六部也不错，七大部族太臃肿了。许清安嘴角轻轻抽搐，满脑子的槽。他低头用地书碎片传书，诸位，劳烦去一趟皇宫御书房，我有要事相商，顺便把寇前辈叫上。许清安打算召集所有超凡强者以及重点人物开会，商议如何晋升武神。寇师傅虽然刮得一手好杀，但好歹是二品武夫，必须给予尊重。皇宫御书房，穿着便服头戴金冠的怀庆坐在大案后，御座之下从左依次是魏渊、骆玉衡、寇扬州、赵守、王真文、杨公、楚采薇，从右依次是金莲道长、阿苏罗、李妙真、李灵素、楚元稹、恒远大师、丽娜。这时许谦带着古族七位首领传送到殿内，他环顾众人，微微颔首，都到齐了吗？怀庆顺势安排宦官搬来大椅，让古族的首领们分坐两侧。楚采薇抬了抬手，孙师兄还没来，他去地底查看杨师兄的情况。杨师兄怎么了？许谦用疑问的语气反问。杨师兄闭关冲击三品境了。楚采薇喜滋滋的，他认为这是杨师兄成长的证明，身为监正他非常高兴。逼王终于想通了呀。许谦也很欣慰，因为欺负一个四品术士已经没有快感了，让一位三品天机师高喊着不不，此子又夺我机缘，才是一件快乐的事儿。杨千嬅的天赋很强，不比孙玄机差，甚至有过之而无不及，只是一直无法沉下心来修行。监正的老马尸体以及亲身经历了兵灾天灾，终于让这个只想着人前显圣的三师兄打算提升自己了。金莲道长忙说，那就不用来了，宁燕，赶紧封了御书房。李灵素点头如小鸡啄米，对对对，不用来了，赶紧封了御书房。李妙真和楚元稹催促道，众人纷纷附和表示赞同，一致认为孙玄机不需要来参加会议。大凤超凡强者们的态度让古族首领一阵纳闷，暗暗猜测是司天监的孙玄机人缘太差，不招大伙喜欢。突然青光一闪，孙玄机出现在御书房中，身边带着一只猴，迟了。大凤超凡强者一阵气馁，孙玄机扫了一眼众人，眉头微皱，圆护法蔚蓝色的眸子盯着他，不由自主地说道，孙师兄的心告诉我，你们似乎都不欢迎我。说完圆护法看向李灵素，圣子的心告诉我，不，我们不欢迎的是你这只猴。圆护法愣了一下，满脸难过，但不妨碍他继续读心。楚兄的心告诉我，为什么不欢迎你，你自己心里没数吗？飞燕女侠的心告诉我，糟糕，忍不住就想来了，收拾念头，收拾念头。为避免如此严肃的会议变成圆护法的单口相声会场，许清安及时打断，够了，说正事吧。圆护法闭上眼睛，强忍住读心的冲动与本能抗衡。这时他脑海里收到许清安的传音，快告诉我，魏公心里在想什么。圆护法不敢违命，海洋般蔚蓝深沉的目光投向魏渊，魏公的心告诉我，滚。许七安满脸问号。魏渊捧着茶杯，脸色平静地喝茶，淡淡说道，无聊的把戏不要玩，正事要紧。这就是所谓的你爸爸还是你爸爸。许七安咳嗽一声，在怀庆的示意下坐在他身边的大椅上，与女帝并肩。许七安清了清嗓子，望着一众强者以及位高权重之人，最迟三个月大劫便要来临，届时中原必定会成为超品争夺的目标，在座的诸位包括我还有九州苍生都将毁于浩劫之中，要度过此劫，匡扶天道，就必须诞生一位武神，留给我们的时间不多了，诸位可有何良策？
杨公袖子里冲起一道青光，还没来得及打向许清安，就被紫阳居士死死地按住。哎呀，这学生可大不得。许清安没什么表情地看他一眼，就由杨师开始说起吧。第1700集集体会议。见一群人朝自己投来目光，杨公脸不红心不跳，摇着头说道：宁燕，你是半步武神，对于自己的状态最清楚，按理说你应该知道如何晋升的。他的意思是每一位修士对自己的下一品级都有或多或少的判断，比如道门五品的金丹会知道自己下一步是孵化元婴，儒家的五品德行井会清楚自己下一步是凝练浩然正气，哪怕不知道具体的修行方式，但大致的前进方向是有预感的。许谦现在是半步武神，另外半步怎么走他自己心里是应该有数的。在座的除了个别几位，其余都是超凡境，秒懂了杨公的意思，顿时望向许清安。许清安略作沉吟，把自己晋升半步武神后的变化以及神书的分析详细的告知众人。所以只要补全你体内的灵运，让他们成为一个整体，你便能晋升武神。魏渊率先开口，说完习惯性地抿了一口茶，给其他人留出说话的间隙。既然是阵法，让孙师兄看看吧，听听他的意见。楚采薇身为监正，在大凤也是位高权重之辈，故而踊跃发言。众超凡相视一眼，没有异议。孙玄机颔首默然上前，走到铺设黄绸的大案前，两指扣住许清安伸出的手腕，他闭着眼睛内视半步武神体内的状况。从脉象看，这皮肤肯定也肾虚了吧。李灵素看着这一幕推己及人，忍不住心里腹诽。孙玄机睁开眼，目光困惑，摇了摇头。见状，楚古族首领所有人都看向袁护法，袁护法承受着不属于他这个品级该有的压力，默默读心。孙师兄说许银罗体内并无阵纹。没有？许清安愣住了，望着孙玄机。你看不到？白衣飘飘的孙师兄点头。这不可能啊，那些纹路烙印在我基因里，就如黑夜里的萤火虫，那么的清晰，那么的醒目。许清安眉头皱了起来。玄机，他感觉一只温润的手搭在自己的脉搏上。把手拿开啊。李妙真就看不惯这种趁机占便宜的行为，绝对不是因为吃醋。骆玉恒皱了皱眉，怀庆闭着眼感应片刻，一本正经地说道：确实没有阵纹。顿了顿，他盖棺定论的评价：看来只有许宁燕自己能看到。阿苏罗接过话茬，嗓音浑厚地分析道：与其说是阵纹，他的情况倒更像是神魔灵运，乃天地赐予，只是神魔灵运亦可见纹路，为何他的不可？金莲道长措辞：贫道认为讨论可见与否没有意义，但它本身的意义极为重大。许宁燕已经说过，五夫体系自成天地，不能取代天道，那么他体内的阵纹虽是天地赐予，却并非神魔灵运，会不会是守门人的凭证啊？这句话让众人豁然惊醒。王真文沉吟：假设金莲道长的话是正确的，那么如何补全这张凭证？阿弥陀佛。恒远大师见缝插针般的发表意见：既然是天地赠予，自然也要天地补全。新古师纯烟见古族首领长时间没说话，便只好开口，表现出积极参与的姿态，问道：那要怎么样让天地替许谦补全呢？阿弥陀佛，贫僧不知道，需看机缘。
这个问题难住恒远大师了。你这不相当于什么都没说吗？众人心里嘀咕。骆玉恒看向许七安，你晋升半步武神时可有什么异常？许七安摇头，我依照监正的指示吞了一位远古神魔的残骸，攫取了他的力量，此外并无异常。并没有讨论出个所以然，魏渊敲了敲茶几，把切入点转向其他地方。你们都忽略了一件事。等众人看过来，魏渊不疾不徐。武神的名称由何而来？殿内静了一下，脑海里不由自主地想到了人族最强的超品，开创了儒家体系的那位圣人。武神的名称是儒圣定义的，老话说得好，只有取错的名字，没有叫错的外号。儒圣取了武神这个名字，是和巫神、古神一样简单的怪异神的名号，还是他对武夫体系有充分的了解？瞬间，所有人都看向了赵守。赵守愣了愣，没有沉思，没有停顿地摇头。哎，儒圣没有留下关于武神的任何信息。他饱读诗书，书院的经典古籍早已翻烂，而且儒圣留下的东西必然是重中之重，身为院长的他肯定是了然于胸的。杨公叹道，哎，院长说的没错，你们想啊，武神事关重大，儒圣若是知晓，早就留下只言片语了，没有就是没有。这时天谷婆婆笑了起来，你们这些小辈不知道，不代表老东西老物件不知道。刻刀和儒官，众人面面相觑，继而精神一振。对啊，刻刀和儒官是同一时期的法器，前者更是陪伴儒圣一生，后者虽是儒圣大弟子的法器，但儒家命短，儒官诞生灵智的时候，儒圣肯定还在世，两者相隔年代不会太久。极渊，等待许久的琉璃菩萨终于再次听见了古神的声音。原来如此，原来如此，原来如此。琉璃菩萨眯了眯眼，声线依旧清冷，但全神贯注地凝视着极渊。您看到了什么？天机不可泄露。古神回答说，窥探天机者，泄露必遭天谴，这是天地规则。琉璃菩萨默然，即使是现在的佛陀也做不到窥探未来。窥见未来涉及到极高深的规则，除非彻底取代天道，成为九州意志，才能真正的掌控天机，而到时候窥探未来也没了意义。古神继续说道，知晓晋升无神之人，古往今来只有两人，一人是儒圣，世间从未有过武神，但他知道如何晋升武神，他更知晓一品武夫是武神的根基，属于武神阶段的出世，因此并未冠名。琉璃菩萨微微颔首，儒圣如果不清楚武夫体系的根脚，是不可能如此清晰地归类的。